海鲜一小锅又开始了啊！一小锅，下锅。妈呀！锅蟹，八爪鱼。知道这是啥吗？哎呦我的妈呀！看，这大一个，知道这是啥吗？多宝鱼啊，来上一个。这个，妈呀，我也不会。醋，做海鲜必须要放醋啊。老抽，料酒，82年的老干妈。做海鲜的绝对不用放盐的，因为你放盐了，本身海鲜里面都有盐味的，你要放多了它就咸了，不好吃了。再加上一丢丢的水，然后呢，期待我下个视频咱就开始造啊。